较强啊，结果被县政府抢到了，啊，今麦就变阿里山乡原住民来底下来管，啊，从这里过来，啊，这个是阿里山阁，从这里过来就像以前阿里山阁其实在日本时代是一个阿里山 hotel， 日本时代就是这样，你们看到。诶，浅河湖诶，哦，诶，较早要登玉山啊，伫遮一趴，啊，再对遐，毕竟啊，今天是来甲你解说遐背景遐去。迄以前要去玉山，迄是真哦，真大诶工程啊。啊，然后落来啊，落来这个姐妹池落来，就看到一寡只唔食树啊，有无只？这其实啊，较早土拢遮悬啊，这个是整个被砍掉，然后冲刷下来的啦。啊，你们看到这些东西，真正的树那不得了。黑脑宰掉哈，黑日本人，黑彻查的日本人的话下，他说他其实认为那个在昭平那里，那么全球最巨大的灌木林哈，其实当时是有人希望留下来，能够留给后代子孙，而不是砍掉啊，不是砍掉，这样真可惜了啊。啊，这个看，今麦这样看，啊，今麦咧什么咧穿衫有棉花哥哦，都是。如果来工业排位，你在考潮流听。无啦，讲你真正交真正吼，那差不多啦。啊，你头咱无坐伫遮底下咧讲遐考度的代志，其实咯，遐故事我真侪啦，我不爱编名啦。你知道这截面石最早是什么？啊，做迄个新歌崩啊，那个摄影师有没有为了招揽客人？招揽客人要拍照，他不能永远都只有派那个火车啊，那都就离火车站不远，他就带人家到这里来，啊，加一捆，两捆暖暖的所在暖头，那个木头安杂陈啊，哦，啊来知哦，尾也是啊，哦，迄足好走的就对了，一寡公务人员贪污啦，啥物代志啦吼，啊被爱阿里山人要盖那个寿政宫啊，要木头啊，然后。要去跟他是跟这个林务局申请，他不给嘛，啊不给的话就叫他们自己去偷砍。当时后来就是要给的就是这里的烂木头呢，要他们弄去盖庙。后来没有，那个是怎么样呢？有人其中有一个高千湖，就是那个爬到阿里山神木上面去种树那个。那个老黄那北，那个在阿里山是非常好的人，大家是公认的，而且是替大家使命啊。那他就由他去盗林，啊，由他去让林务局抓，啊，然后也判一点点这个处罚，因为他是为公嘛，啊，大家知道啊，官方也知道，因为大家都恭贺的啊，但是总是有人爱假追嘛，哦，啊，我还查到。高千湖的道林的一笔账，哇，那我敢抄出来过啊！这个整个构成是这样，就是大家好凶哦，了解，那个是做好代志，他不是真的偷，他是为公，但是必须要有个人出来扛啊！啊，他也负责呢。现在你们在走的阿里山步道，当年也是他做的，你看钢点包完这，但是他是刚正不阿的，是这样子的人。当年把这些木头迁走以后，你知道吗？还曾经从嘉义载了几车的几火车的那个土来下面填土，说安尼水较袂叫老皮、哦、最早是填土，然后呢就形成弄成整个池。啊，但你也知啊，你目标做侪钱啊，一个就一个秒刷死我，点咪惊咱变？啊，忽然间就甲你下底甲你控股你。忽然间就人讲安尼唔好，就搁再甲拍掉，啊，即摆又搁变作甲本来是差不多吼。啊，这个所在呢，叶霞有那个像阿里山的这个姐妹石那个解石啊，从以前到现在，总共大概变过十几次的样貌。我阿万的底收集，底收集哪一个时代是什么样子的哈、哦，一直给他拍下来啊，一直变的啊，你看你怎么拍啦，这个是倒影。啊，这是我上次带人来解说的时候的倒影，啊，这边是另外一个味道，蛮冷调的啊。啊，其实咯，伊水调嘛，老了了，啊，当天也幸福。啊，较早来阿里山哦，大家哦，我食到阿里山啊，因为寒吼，啊，大物件吼，拢真好食。啊，食到迄鱼啊，伊到放以前做好煮的鱼啊，迄有高伊的，发现就讲，
哦，恁这高山离家站拢有啊，那姐妹词对的呀，哎呀，姐妹词对的。啊，过来查啊，我拢是阿里山哦，我哥咧打嘛对家己在行。哎，尤其到了那个过年哦，真的是我看的真的已经看几十年了，现今年希望不会这样，因为现在阿里台湾人很比较不喜欢来，因为拢阿拉噶嘛，拢陆客嘛。啊，以前来啊，还过年那真正写是，恁过年也行嘛，总应该。最好就是回老家什么的哈，团圆一下，免甲家己好甲外国起抓哈。啊，你若看遐有够可怜，起来订也无房间啊，啊，就拢伫遐，迄个边仔伫遐咧扎营啊，迄个哎，即卖人足厉害哦，迄一只车内底吼，你若看伊对啥，瓦斯炉、瓦迄个神瓦哥吼，伊啊鼎啊，哎，规个规因兜规个灶拢滚来哈，啊，搁温泉吼，啥物好？耽误了吼，啊，然后就底下啊，就底下住，哇，看咧到底实在是，过年时啊，那闹得谁啊，七度啊，哪去家咧吼？啊，即摆来讲，哦，这山泉水真好，因就去寻迄水来啦。啊，我实在是想要去啊，讲迄袂好过，迄袂滴，迄不是山泉水，迄是鲁关区的迄抽水马桶的排水。哦，阿姨们，食甲讲真低呐，甲讲真低呐，还要死我，实在是哦。台湾人哦，真正垃圾加垃圾肥啊！你唔知变安怎呢？刚好需要阿尼哦。哎，整个现在真的，你看，只有有史以来，陈定南开始打破这些嘛。放假的时候，他给他更改嘛，啊、哦，开始弹性放假开始的。陈定南当时这样改那个日期，还被机构还是什么，还被神父他们处罚。那你看，打打底啊，进来对上这一起走回来了，就是那个。盘古蟾蜍，另外一种中国蟾蜍的那个小孩子在这里很多了。你看，这个是以时也第不晓得第几代的这个是这个样子。这种图片没有给你啦，因为这是有一点版权问题。然后旁边就是天南下总林屋啊，这个就是要超民国初年一代那个黄怪小苗自己长出来，迎入天的时候来。叶霞不是跟你们讲吗？那高中带人在这边。吊床，拿起泰戈尔用台语就去念，我想台语念泰戈是要怎念？啊，佮行落就是柳山，哦，迄柳山的是迄种云啦，你实在是一路来是足赞足赞，我也足济啦，你若有兴趣，我上综合你，哎呀，综合你，哇，四飞桥，啊，不同光线不同啥，啊，佮来就是咧甲恁大公身边咧看只二代目，你看，有一只发展这二代比颠倒顶。啊，我改的三代阿哥、啊、永结同心，这个破碎的心啊，你家了啊。阿哥来到就行这条哈啊，这个这里你看我是不同有感觉上不一样的景就拍，他的贡献太多了，拢整理不出来哈。啊，整理出来就一杯好哩，这也讲这個。那阿哥过来的本寿对不？阿弟家的最有名的烟花狗的天堂来物啊。樱花口吃下去吐葡萄籽啊！啊，这几十年前，啊，记者拢甲我问过啊，拢看到一个几撮电视啊，报告呢，哦，啊那个什么厨啊，从来没有改变，一样卖，还是一样，大家一样吃吃樱花口啊！你啊，啊个山鸡吧，什么有啊？哦，恁今我看今仔恁来到着，大家伫遐咧买洋葱食到有，一百唔知三百，我唔知。啊，反正我也是讲啊，不要紧嘞，偶尔加几两条，我不要紧的。然后瓦萨比，哦，这个战争实在是打得很惨烈啊，这个过，然后打到寿贞宫，寿贞宫民国37年才有嘛，啊，然后你来看，咱那边啊要几间啊，这头几公里啊，他们现在人好会掰哦，给你立一个小小的石头说，这是清朝时代的。会怕的清朝时代家一样，连个人都没有啊！哦、啊原住民他们也讲啊，哦，原住民他们就说，哦，以前啊，我们在1993年、1991到93在运动的时候啊，那个种茶的就说啊，我们祖先就是在这里。我说你们的祖先是台湾民友，是。哎妈、啊，你去骗我，哎，你们骗完这个几家呢？一步一卡印，行遐久，当年大家甲你记诶，行。哦，啊，因闲啦，闲啦，因对我无遐多，因为我如果讲错的话，早就被打死。
这一开始是啥，你知道不？你们看看，我那里有很多神话，我不好意思在那里讲而已，因为那讲了以后对那个庙可能比较不好。啊，一大堆神话，包括台大学生来这里丢掉，真的怎么找都找不到，你一问神就出来，就真的找出来了。真的有魔神，那党基的夜城里面在讲有没有？那党基在那起党，他这个庙是靠党基起党，选择位置关出来，关起来关出来。啊，然后有一年就是做那个起动啊，吼，啊起动，那动起就呼呼呼呼，啊，就行入去骨髓嘛，啊，外面念神嘛，啊，拢无错，我行就行，啊，行就说全灭顶，全无去啦，吼，啊，边仔人就讲，迄个关系嘞，别啦别啦，迄上帝啊，复兴嘞，你惊啥？哦，啊，就真正，啊，修久啊，我哥嘞，等那个就起来，规个直角角啊，啊，开始口号嘛无效啊。啊，有的人也相信讲，有暂时去武当山了，了面倒啊，就安尼翘起啊，啊，迄只只，迄炸的类的，迄个心肌梗塞，迄连尾到底吼，一冷吼，你要知道，我不是写给你们年寿吗？那个到冬天的话，就是大家最受不了，死亡率最高，通常是心肺血管的时候会有飘的嘛。啊，这个没开始也行，这边会还有一段时间啊，就出名啊，就是讲。我一杯那个碟碟呀，那个碟呀、啊，那个鹅啦，那个鹅那一种呢，叫做什么一个名字我忘了，什么天对不对？那个物件是啊，人家基本上你那烧香那些吼，有那个味啊，那有点可能是跟会肉门很接近哦，在昆虫叫会肉门嘛，在人叫八字嘛，有些人怎么看都不顺眼嘛，哎，人家不顺眼不是因为你不好或怎样，真的你们八字就不合了。只是会让我们的那个温子结构有一个恰好是排斥的，啊，怎么看都黑龙尾到底的，那那个来啊，有的时候呢，啊不来不来，别来不来，来点来讲到底。哇，哎，你讲，哎，黑龙大姐是点，但是呢，我这一次在台南做调查里面也发现，啊，不是南昆生，别的地方啊，比那个剑山那边啊，原来是经上帝阿公，哎，他一样。就人家也只能伊啊，那个鹅阿里山啊，什么鹅啊，咧造来下。其实啊，那后来呢，你要知道，中国在二三十年来不断的向宗教统战，然后连这些玄天上帝原来是明朝郑成功的神，那也是也被统过去。马祖那更不用说，也就全部都统过去啊，现在都是这个样子啊。本来这个阿里山地区，本来它有邪念。完全无必要啊！日本人是绝对禁忌的啊！台湾人较早是讲偷偷地行贿尔，啊就是安那，就是因为彻查彻到怪怪吼，啊彻到常常出一挂安尼古古怪怪，因为咱人伫山内底做工吼，常常会讲山，啊人有讲叫魔神啊砍球无，啊魔神啊这个物件吼，全世界拢有。啊，咱台湾的魔神啊，我那未输啦，我那真老厉害。啊，其实讲这个过程内底。其中呢，就是一些人在亲戚，一些阿公的小弟啊，啥结公呐，啊，迄、那个你行迄几台机的迄个火吼，行行的吼，啊，定定都安噗，诶，造出来火拢青的啦，青色的啦，乌影，乌影，安尼，啊，哥啥，啊，迄、那、种、個，娘你有听啊？阿哥。做迄个秘甲煮落吼，哇，煮熟煞变红色的饭啦，那老话安尼啦，啊，但啊，所以呢，开始呢，就会大家就希望讲会当来，啊，日本人吼，或者江南别个外头就答应他们在某个季节可以请你来搬咖喱鱼啦，傀儡戏是这样子的啦。其实会有受正宫，是有前面非常多的。给你们写在那边个别的，甚至包括寿春宫大成之后呢，啊，也一大堆的显圣的奇迹。各位，我不是讲一句话吗？宗迷信宗是宗教最大的敌人，但是没有迷信就不叫宗教，很有意思哦。因为你若无灵验的物件呢，你这间庙啊，这神绝对无效，无人要拜。像迄写甲遐尼清楚的啊，这迄真正人用找来了，像迄对无啊？诚心见无，啊，我都明白啊。
那这排人的排台是还管酸啊，你要靠啊水千无鱼，就像未摆啊。所以呢，这种物件有一点暧昧叫行李啊，啊这种党机也是党机，你们知道上多少课很清楚，党机是伫台湾王爷信用的特色，想要透过这其实这。